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喘症。接下来呢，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，大家呢一定要认真听。我在线上接诊过一位女性患者，58岁，患慢性咳喘已经5年了。每因感冒及冬春季节，她的症状呢就会加重。近1个月因为气候寒冷，喘楚呢加重了，咳嗽、咳痰也多，痰黏呢卡不出来，胸部呢有时候闷塞感。住院输液以后，他的喘楚、咳嗽、胸闷的症状就减轻了，痰呢能卡出来了，但是痰量还是多。同时呢，感觉四肢乏力、拿少、呕恶，还有口黏无味的症状。主要它是由于素体的肺气不足，腹感风寒之邪，痰浊上壅于肺，气道背阻，肺气实降，因而呢出现喘楚、咳嗽、痰多，胸部闷塞感。脾为生痰之源，痰浊困于脾胃，则出现拿少、呕恶、口黏无味的症状。患者的舌苔白腻，也是痰浊内润之症。用散寒宣肺、祛痰平喘的方法给患者调理了2周，复诊的时候，患者的痰量就减少了，咳喘也明显的减轻，拿少、呕恶、口黏的症状没有缓解，同时还感觉到神疲乏力，活动量大的时候喘楚就会加重，而且还怕冷，自觉是呼出的气多，吸进的气少。主要是由于喘楚日久，肺病深积于肾，肾为气之根，下源不顾，气实摄纳，则会出现呼多吸少，动则喘楚加重。怕冷是肾阳不足之症，又用祛痰平喘纳气的方法调理了20天，患者就康复了。喘症，喘即气喘、喘息，喘气的症状轻重不一，轻者仅表现为呼吸困难，不能平卧；重者稍动就喘息不已，甚者张口抬肩，鼻翼扇动；严重的喘息持续不绝，烦躁不安，可发生虚脱。喘症虽然是一个独立的病症，但可见于多种急慢性疾病的过程中，所涉及的范围也比较广，不仅多见于肺系疾病，还可因其他脏腑病变影响于肺所致，像肺炎、喘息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肺源性心脏病、心源性哮喘，还有肺结核、息肺等都有喘的症状。喘的病因也比较复杂，有外感和内伤2大类。外感为六淫之邪，起虚肺系；内伤则为饮食不当、情志失调、劳郁久度等导致肺气上逆、宣降失职，或者是气无所主、肾实摄纳而成。喘症的发病机理主要在于肺和肾，涉及肝和脾。因为肺为气之主，似呼吸，外合皮毛，内为五脏华盖，为气机出入升降的枢纽。肺的肃降功能正常，则吐浊息清，呼吸匀畅。若外邪侵袭，或者是他脏病气上犯，都可使肺实宣降，肺气胀满，呼吸不利而致喘。若肺虚气失所主，也可少气不足以吸而致喘。肾主摄纳，有助于肺气的肃降，故有肺为气之主，肾为气之根之说。肾为气之根，与肺同似气体的出入。若肾源不顾，摄纳时长，则气不归元，阴阳不能接续，气逆于肺而为喘。另外脾经痰浊上干于肺，以致中气虚弱，土不生金，肺气不足，或者是肝气上逆乘脾，升多降少，都可以导致肺气上逆而为喘。喘症的严重阶段，不但肺肾俱虚，还会影响到心。喘病的预后与病程的长短、病邪的性质、病位的深浅有关。一般而论，实喘易治，虚喘难医。实喘由于邪气壅阻，驱邪利肺则愈，所以治疗起来比较容易。虚喘为气实摄纳，根本不顾，补之未必绩效。而且由于体虚，易感受外邪，诱发致喘，使病情反复发作，临床上比较难愈，是一个慢性过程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